你买的吗？那是给你吃的吗？那给谁吃的？给人吃的，给我吃的，是给你吃的。你挣了那芝麻球的钱了吗？你吃芝麻球，看你像个芝麻球。我一看我芝麻球，我也是大芝麻球，不像你那个小芝麻球。什么玩意啊，你这个我告诉你啊，别给我动手动脚啊！离我远点儿，看不上你，烦。离我远点。贼拉胖的，还大晚上吃芝麻球，吃芝麻球，真是的，芝麻球是给你买的呀。离我远点点，你上那屋呗。我为什么上那屋啊？你上那屋。真是。凭什么我上那屋？把嘴闭上，我不想跟你说话。咋想的呢？这芝麻球还让你给吃了，那么老贵的东西，你吃，你凭什么你要吃啊？那么贵的东西我能买得起？怎么了？你买得起，你拿什么买啊？你有钱啊？那我手里拿着呢，我没有钱，我买不起。我今天我就拿它去，我买看看我能不能买得起。哎呀，老公，你吃芝麻球了刚刚，香不香？我买的芝麻球好不好吃啊？你上一边去，别跟猪说话啊！别跟猪说话，你不就像个猪似的？我说我的意思是我像个猪，我没说你像个猪。你听差了，我还能说我老公像个猪？我老公这么家里的一把手，还能像个猪？哎呀，你不想离我远点吗？我想离你远点。不是我的意思是怕你离我远一点。哎呀，我老公太好了，上一天班真累，我给你按摩呀。哎呀，我老公，我怎么越看我老公越喜欢，越看越招人喜欢，越看越带人亲。哎呀，打瞌睡了，困了。来，我给你保管吧。